车上有儿童乐园，可以带狗狗的卧铺。居士纳老人村，雪罗瓦涅米。现在让我们来好好看一看芬兰的火车。长途的呢就是 VR 的绿色的，去机场呢是这种红色的放行李的地方。这边呢是有一个小的电梯，321，一共有3层。这边呢是普通的座位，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楼上就有意思了啊。首先呢，这边它有2个小包厢，一个是2人包厢。当然了，如果你带了宠物或者说有轮椅，很方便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一个4人包厢，一样的。那么在其他的地方还有更大的，比如说8人座位、6人座位。现在我们上楼，快 zoom， 这个是静音车厢啊，我们不能说话了。静音车厢里面呢，这个呢是一个打电话的地方，看看是个打电话的地方。现在我坐在这边打电话，外面的人就听不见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是外面的车厢啊，1和2啊，1+2的座位，非常舒服。这个呢可能是有的时候是要另外加钱买的。尾部呢是一个衣柜，旁边还有饮料，好，真舒服。然后让我再去看看其他的车厢。然后再来看一个很有特色的车厢啊，这个呢就是非常有意思的一个餐车车厢，冰箱-18.7 2.9度，这里你可以就餐位，下面呢是餐车的位置，来买一杯咖啡。餐车开了，刚才还没有开。看看咖啡是2.8欧，来一杯。芬兰的咖啡，包括瑞典，他们都喜欢喝这种现成的咖啡，直接在这儿就可以把它给煮好的咖啡。我觉得这种咖啡特别不一样，就有点像星巴克的每日精选。sorry， 好了，咖啡好了。还有酒啊什么可以卖，但是呢要注意，如果在芬兰的火车上啊，如果你要喝酒，你就只能在这个餐车的这一层，或者呢是餐车楼上这一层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楼上这一层有什么特色。楼上这一层是我最喜欢的那因为呢它有这种270度的座椅，这是我的位置。看一看270度翻转的座椅，先把咖啡放下来。那么这个呢是调的，调了以后就可以动了，可以在各个位置停下来，可以这样。看一下啊，270度。好，再去看一下另外一个非常神奇的地方啊。这里也是，上面呢有厕所，不过现在是关闭的，放行李的。一样的有一个静音的地方，这是个静音的地方，打电话的地方，我觉得非常棒。这个就是普通的车厢，然后再让我去另外一边看一下车厢。那普通车厢下面呢，往往每几个车厢中间会有一个残疾人使用的洗手间，大件物品放的地方，放残疾车的地方，放婴儿车的地方，还有呢，有些地方还有放雪板和放自行车的地方。同样这里可以看到一样也是有一个电梯的。然后现在让我们上去，这个上面就有意思了。看到这个是什么呢？儿童乐园。是的，你没有看错，这就是儿童乐园。在火车上有儿童乐园，一样的也是有一个静音的区域，这里是工作人员的位置。好，儿童车厢特别牛逼，看一看。所以带小孩的时候真的是不用怕小孩很无聊滑滑梯啊什么
玩具啊都有，应有尽有。从另外一边下去的，而且它是往里拉的，这样的话呢，小朋友呢是不会掉下去的，因为小朋友如果推的话，有可能把它推开的，拉它没有那么大力气，会更加的安全一些。然后呢，我们再看这个是另外的一个拉开啊 ，OK， 这里既然可以照顾小朋友，主要呢也是一个圆桌的房间，4人的一个独立区域，4人独立间，所以你要在这里临时开个会啊，大家一起聊聊天啊，也可以。当然了，打这个掼蛋的话呢，可能布局不是特别的合理啊。这个呢，就是我们下面看到的普通的一个车厢，还有上面的哦，这里来了，这个就是我前面说到的啊，专门给你用来放自行车的，自行车可以架起来，这样的话可以放好几辆自行车啊，可以多放几辆自行车，非常棒。这边还有挂衣服的地方，这里呢还有一个带锁的行李箱，所以你有贵重东西可以放在这边。带锁的小行李箱还不少哈，这里是放贵重物品的，小一点的，钥匙都可以拿下来。看看窗外的雪景，雪是很大的。窗外的雪景，又到火车上了。这次也没有选到好位置，太晚了。前面最神奇的是，这个车前面是放汽车的，这些全部都是放汽车的。这就是卧铺，这个是可以带狗狗的卧铺，上下床，一个小房间，关起来，很有意思啊！这里是有空调的。哎呦，现在有点乱哈，东西比较多。啊，这边窗户有遮阳帘可以打开，这边就有意思了。这儿看到是2个房门钥匙，这个呢是淋浴间的钥匙。关灯，开灯，打开以后，哎，这里还有一个洗漱的空间，其实还是不错的，可以放点东西。下面呢是可以放行李的，总体来说还算是比较舒服的。这是浴室，要用特制的卡来开门，是不是 ？OK， 好，可以开了。啊，浴室不大，很有意思。哦，这里是挂衣服，然后把它关起来，又不会把衣服搞脏，又可以洗澡。好，先看看水怎么样，试一试。这就是